12月底的时候，每天我们这里确诊的人是几千个而已。不过现在呢，每天有20-30万个人确诊了。第3波疫情已经到印度了。还有我们这边呢，现在政府管的也没有那么好嘛。戴口罩啊，这些没有 aware 给人家，不跟人家说嘛。我们身边的人都不戴口罩的，因为是这些人不戴口罩嘛。还有出去外面啊买东西啊这些，我怕等一下他们感染了，他们就直接我也感染了，我就先去检测我有没有得新冠啊，因为是我也咳嗽嘛，还有头痛，所以呢我今天要去检测了。大家好，我是马怒，印度人，一起去吧。这一车呢我准备好，就是这边附近大概500米就到那边，走路就可以到。我们这里是18度了，太阳也很大，风吹得比较冷。走吧，我已经到了检测的地方，很近。这里还要排队，要检测。这边是一个 lab， 检测血啊，还有那个 COVID 的这些都检测的。先要写个名字，还有地址啊，dentist，对。रिपोर्ट कब तक मिल जाएगी? रिपोर्ट कल दिन में जाकर जो पता लगा है 1 minute 已经这几年了，2年嘛，我检测了应该3-4次了。每次他们放鼻子里面是最不舒服。检测的地方呢，先写名字，还有给他们证件给了，因为他们知道我们的地址嘛，他们哪里贴我已经最麻烦的事情来了，最不喜欢的事情。ಯಾವುದು ध्यान से करना हो गया। 550 होने में फिर आपको होम कलेक्शन मतलब 650 हमारे सैंपल जाते हैं आप 550 लीजिए। 还在这里。昨天我打给他的时候，他说500，现在他说650，我就说我给你500，我没有调。अरे भैया रिपोर्ट कब आएगी? कल सुना। 明天早上我就收到这个 report 嘛。अच्छी सी रिकॉर्डिंग रखते हैं। हाँ, इसलिए कि मैं बनाता हूँ यूट्यूब में। अच्छा। और एक ही अपने डेली कितने बंदे चेक करने आते होंगे? एक आइडिया। यहाँ हम कलेक्शन सर्विस करते हैं 20, 20, 30। अच्छा डेली आ जाता है。他们是每天20个、25个，这个是一个小的地方，他们的大的总的 center 就是另外一个地方。अभी जो क्या बोलते हैं पॉजिटिव की बढ़ रही है कि कम है? ये जो दिन आया तो पॉजिटिव ऐसा है कि सीएम जो है 100 में से 25 केसेस आ रहे हैं। 100में से 25，就是100个人里面就是25个确诊的人。他说不要问太多了，我不可以发。这个东西。我刚刚问的这个里面查的人嘛，他说每天就是问100个人里面啊，就是25个人的感染的，在我们这边捷布的啊。他这个是很确认的一个，因为他们是很大的一个 lab。之前我不知道嘛，这么近，真的是来了几次都可以检测了。检测呢是很快的，只有几分钟而已就好了。不过鼻子现在不舒服，就是报告是明天就到了，明天就在手机里面就知道了。我是确诊的，我如果感染的
如果不拍视频啊，休息的。今天都拿不到检测报告啊，就是要等明天啊。很多人都不知道我做什么工作啊，我做什么生意啊？就是我是做珠宝生意嘛，每天晚上都做直播。如果人家不知道有什么问题，直接发消息问我，我可以告诉你们哪里直播嘛，好不好？今天就说到这啊，拜拜，我是马怒。